千万不要追求把宠物养得圆圆胖胖的，有时候太胖了，身体会出现很多奇奇怪怪的问题。最近这2天，我发现圣丹不下蛋了，1个蛋都不下，我怀疑是不是蛋太大了，给卡住了。没想到是因为它越来越肥，懒得下了。出了一肚子鸡油没看到的鸡蛋，你礼貌吗？挺可爱的，小鸡子。陪它一起来检查的毛栗子也没好哪儿去。我是因为它眼睛老流眼泪，所以带它过来的。医生，你看他还有救吗？查了以后才知道，原来是它泪腺天生就窄，再加上它一胖，脸上的肉把鼻泪管都给挤堵了，纯纯属于胖的哭都哭不出来。你们2个都得减肥了啊！一个肥到鼻泪管都堵了，一个肥的蛋都不下了啊！不要自暴自弃了，新的一年你给我好好减肥。